我是北京双鹤制药装备有限责任公司的总经理，我叫傅建平。2017年是我们双鹤制药装备公司与梅特勒公司合作的第10个年头。10年来，梅特勒公司一直是我们装备公司独家战略合作伙伴，为我们公司提供量身定制的检测方案。双鹤装备经过40年的发展，成为国内知名的设备供应商。第一台泡罩包装机是我们公司研制的，第一台装盒机也是我们装备公司研制的，第一条生产线也是我们装备公司研制的，为中国的制药行业做出了突出的贡献。药品生产必须遵循严格的 GMP 规定，缺片、缺说明书都是严重的质量问题。梅特勒的检重秤为我们提供了有力的保障。双鹤装备研发的最新装盒机，其稳定生产速度达到了400盒每分钟。在这样的高速下，梅特勒检重秤仍然能够满足我们的使用要求。双鹤工业园固体制剂车间主任罗春华。北京工业园固体制剂车间现有9条包装线，其中7条采用了梅特勒的自动检重秤。这些电子秤都安装在装盒机的后端，确保我们每一盒药品都通过称重检测。我们的这个电子检重秤呢，配备的就是 XS2 型的。我们现在的包装线的生产速度最高可以达到1分钟370盒。通过这个电子检重秤呢，我们可以把少说明书以及药板以及多名说明书和药板的这个残次品都可以精准的被识别并且剔除出来。产品预设完成后切换只需要5秒，快速且不容易出错。所有品名呢可以用中文表示，精度可以达到0.2克，可靠精确。多级密码管理可以防止现场人员的误操作，实现了实时可以现场显示生产数据和这个实际的生产剔除情况，将原有的手工抽查方式改为这个自动减重实时监测的方式，有效地提高了我们的这个生产效率。梅特勒的这个减重秤呢，采用了15寸超大彩色显示屏。大家都知道，药品法规定，咱们药品包装呢，必须按照规定印有或贴有标签并附有说明书。梅特勒自动检重秤帮我们把好了出厂的最后一道关，